措施，才能远离病毒威胁。发挥慈悲，抢救生命，尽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入法界藏，自无差别，正佛解脱，甚深广大，能随方便入于一地，而以一切愿海所持，恒于自具，尽未来际。这一段经文说明了正道的理，就是正道的佛的果了。谓之极，极者是呢，就是成了佛果之后达到顶点了，理法界之顶点。正了理法是以什么证入的呢？是以智证入的，这个大智啊，证入平等义真法界藏。咱昨天讲是五种：如来藏、自性清净藏、法身藏、四卷上上藏，第五是法界藏。证了这个法界藏了，就是圆满究竟了。正入呢，能入者是自，所入者是理，无差别自，是平等性自。正入了所具的真理，对，契合真理了。这个时候理和字一如了，一如了。但是要知道，没有能证的字，也没有所证的理，名和一体，名和一体，所以说没差别。这就是无相法门，能入之自无所若，所证之理无理可得，智即是法界，证的理也是法界，能所不二。能证之智跟所证之理，名合而为一体，一体。但是这个字啊，不是我们所说的平常的我们那个分别心那个字，那不是字，那是死，是不是？咱们上生前头讲过了，是大圆净字，大圆净字，因为它契合离了，离片故圆满故，字呢也圆满，也片故，离就是如。是如中不动的寂体，那么自为能入，如为所入，能入之自也是如，所入离体也是自，自即是理，理即是自，
最终境界是佛的境界啊，咱们讲的是佛的果德。没有如外的，还有字，能证与如，没有能所的。经上说等同一位啊，等同一位。但是字有个字没有呢？没有，字相近了，那这是光明也。光明的相近了，进入一体了，进了没有能令相近的这个能，能令相近的这个能，这个能是什么能呢？这是那个圆满净智的那个能，能令相近了没有了，相近没有，怎么能进入的？怎么能相近的？能令那个自相近的，还是不无？那这样子相近了，不还有智慧存在吗？没有，没有，自相近故不有。能令相进入之进入的无相体的，好像是有，这个有不是有，这理字契合的意思，就是你的心呐、跟外边的景，心能转景，心能转景的时候，景同于心，景同于心。但是就深了说很深，就浅了说，就你日常生活当中，你那个对那个事情惯性的熟练了，你不假思索不假作意，或者你东西搁哪儿，你信手到那就拿来了，没有个作意，义理啊，你可从浅的入深的。说自相近了没有，与理相同出一位了又不无，能令自相近的不无，自相近了不有，自是有功能的，它能反照着智，什么时候心经上不是讲吗？照见五蕴皆空，那个照，照是字，五蕴本不存在，那个空是理，是理，这个字啊是不空，是说的真字，不有是说的熟字，字相近了是不有，字跟理契合了等同一位，有不无，能令字相近的那个能令的不无，字是有功德的，有功德，它反照的时候是空的，不取于字，那不在这个字上起字作，这叫真实字。这个道理啊是反反复复的来说，等我们下头讲到那个论功的时候，可以能解释这个问题。因此呢，在景上真常在而不耐，真片与熟，就是理片与四，那四恒是四，恒者长者不变异了，在另一种语言显示，字不耐寂而恒照，寂是定，是不动意，字是照，照是动意，他不耐这个不动而恒照，动即无动，
在这样的说，警世讲致识字不是一个，不是一个字跟讲或者字跟记是两个。井呢不耐熟替，常识是真的。字呢是不耐于造，是恒时记的，这个是记性的记啊。是不耐真而恒记，就是不耐真而恒熟，这样一个意思。而井字是一个呀，是两个呀？非一，非一就是一个。井也空，字也空，空有不二，有无不二，又是一个。那么字记造的时候，字跟这个是造的意思，记而这字而常记的时候，记而常这字而常记就是造，造跟记两个融到一起，字融于理，理偏于字，无差别过，就是理字一如了。要真理来讲是记的，要这迹象上来顺着迹象来说，熟体是流动的，观和照，观和照，观自在菩萨照见五蕴皆空，前头是一个观，后头是一个照，观照互相顺的。咱们在大乘起信论呢讲这个意思讲的很多了，我那言语词句明显一些个，容易懂一些个。这个经上的呢，他这几句话，这经的意思啊，这么一讲好像很深的似的，就是咱们讲的起信论的讲的是呢，就好像能够理解似的。那你把那个意思完了往这个上的理解一下子，说我们在修所修的信心分中讲，修行信心呢，你还得加上子和观，是吧？定和慧，起个信心都不容易，也得子观双运的了。你分析一切相，一切相不存在，这就含着子意，对一切境界相，观的是空意，完了又起观照，是照意，空意是子，照意是观，观照同时，观什么呢？观所有一切的因缘起灭。因缘的升起和因缘的消失，咱昨天讲个故事，昨天讲的故事大家配得上吗？就可以这么配。因为人家骑马掉了东西了，他捡到了，这个都是事啊，是在字里头观照里头，他还给人家各走各的路了，没有了，这就记呀，这就是记。因为这是因，他种了这么个因，后来感的果，他本来一生该受苦的，该饿死的，他突然间因为这么个因呢，他转变了，把什么转变了？把他的因果转变了。人家说因果能转不能转呢？就是我们现在都出家了，我们的业能转不能转呢？咱们在这里头发生了很多的业，咱把它都转了，
举个例子说吧，你们大家都是比丘尼比丘僧，你们都没有男女姻缘吗？没有夫妇姻缘吗？他转了，他那个缘停了，他这个因升起了，这个果嘛，等你慢慢修吧，还没成。但是就这个因缘果，你可以理解了。我要讲甚深的，那这个因，出家这个因，将来你整成的成的佛果，不受你世间轮转苦难了，这不是转了吗？能转移，他不能转移。有的出来家里又还俗了，为什么？他业有发现了，他转不动了，转转转的，碰到障碍了，障碍就停了，就不转了。你看那开车那轮子抬起来，好好转转，好出车祸了，我说撞到石头上，一下停了，转不动了。那业，你那业太重了，给你止住了，转不动了。法由心生，心由相转呐，你说相了，它就转不动了。在我们那讲起因论，怎么样修行止观，这跟那是一样子了啊。随顺毗婆舍那业，随顺，随顺毗婆舍那妙什么陀，对，随着这个止观的含义，不依行载，不依行载就是紧，又不依于空。那不依于地水火风，乃至不依于见闻觉知，不依气息，不依形象，不依色相，不依于空，不依地水火风，一切住相，随你念头把它消除，不去想它，一切法本来也没有想，是你的妄念加上去的才有想，你把这个来往之相，来往之相，你不生气，你不生气，不去执着它，不去用你的见闻觉知去想那一些住相，没有这个念头了，那个相除念除，没有这个念头了，相也就没有了，这就叫止了，就止住了。说在一切法本来没有想，一切法本身它有什么想啊？想是你给它加上去的，你在想，它本身并不想，你不生起心念，一念一念，念念相续，不生，让他念不生，他不生也就不灭。你不随你的心去想念外边境界，外边境界没有，用你那个真心的观知那个观，除你妄想心这个妄心，妄除了，真也不在了。妄是对着真说的，真是对着妄说的。你除一边，另一边不存在了。但你没哪相，没有魔相，也没有人相，也没有众生相了，那你先把哪相要除了。先从你的念头想起。你要心太散乱了，东奔西驰的，那叫妄心。你用你这个净念的真心指妄心，妄有大妄有小妄，用那个妄心轻的指那个大妄的，妄心重的，完了再用真指你妄心，用那无念指你的有念，这样子你就修行久了，说念念不生了，
念念不生，念念也就不灭了，他也不随你心转了，外边境界是因你的分别，你分别境界相，越分别越多，越想越多，很简单，我想我们诸位都知道，如果你今天或者这两天有点什么事儿了，本来你得平平静静的休息啊，学习啊，家里头或者打个电话了，或者收到一封信了，妈妈还这个不治病了，住医院了，完了今天晚上你觉睡不好了，现在到家里去了，就不是在庙上了。如果你对着这种境界相有功力的，心有功力的，不被外边境界相缩短，收封信了啊，知道老妈妈有病了，哎，我念念佛给妈妈回向回向吧，用这个念头给她回向就止住了，不做第二念，不做第三念了，那但是得靠功力了。一切世间的纷纭诸相，收到一封信说骂你，要找你的麻烦，要跟你干什么，或者要告你，要怎么样子等等，你完了，你心就动了。如果你心里不动，没的，是千分就随便吧，一望指望，到时候再说吧。能这样看得破放得下，都很不容易了。第一种，但是你心有功力了，一动，好那好大风浪，我永远不动定力，不随风而起浪，这叫止，说你要是劈个静石住在静处，不依外边形象，完了也不依你的气息，不依你的气息，不依外边形色的色相，不依地风地水火空，不依六尘境界，也不依于空，随便外境境界相，心止静除，心要止住了，一切境就出灭了，这叫一心出心，即无自相，也无外相，无自相呢，你的念头，无自相是念头，你念念想到不可得，一切无所得，你念念不可得，就没有自相了。说好比我们说下了座了啊，上了座了啊，来讲了说了，这都动向啊，这都动向了。去来尽止，言说，在这一切时，常时这念，这是方便。这你随顺观察，天天上课到这个时候来了，大家也来了，咱就讲了，讲完了就下了，走了，走了各回各的地方，这个寂静相，来的时候是动向，走的时候寂静相，你怎么样来看，只能关照这个，只能关这个，这都是方便，咱们体上，咱们心境上没有，没有，这叫方便。随顺这个观察，观察成熟了，去来行住坐卧了不可得。这是大家的这个一切动向，都是微心所现，咱们的心所现的。如果我们心住了，怎么住的呢？咱们来无来相，散了也没个散相，没个来去相，没个能说者，还没有听者，没有能说听者，一切都是因缘生灭，这叫因缘生灭。你观这个现象时，你心呢只做了，能只有无相。广修定的人心里容易沉默，
修定的人容易沉默。修修的呀，什么都不想干了。我看让我们禅堂的道友，我们经常连起来，他什么都不想动，翻经本、磕头礼拜呀，这圣事他不做，是连吃饭、穿衣服都不愿意做了。定了，沉寂，他唯有这样舒服，这样舒服。我们在那山里住的老修行，他几年也不洗个澡啊，你要剃头他嫌麻烦呢，刮个胡子都嫌麻烦，胡子很长，头发很长，什么都不管他了，这叫沉寂了，因为沉默，沉默了起来是懈怠，沉默了写的懈怠，现在什么都不想做了，这时候这心中呢，道力强的达到止相了，定相，定相。如果的心住的时候，智慧增长，那他得心猛力，心得住。这是子的深沉了，这是另一方面说，心住本非住。就成变成懈怠相了，懈怠相什么都不想干了，但是定寂时候必须得有观，观叫方便，常常念方便，方便是什么呢？因缘生灭一些善巧，这个子子顺于理，子顺于理，那思想猛力了，渐渐入定了，但是必须得有教义，得懂得佛的教授，我到了这种境界了，外边没有境界，外边境界像止住了，内心呢不起正念，不起邪念，都是正念，心不起念，当知微心，一切诸法心外无境，心外无境，境也是此心，这是没有自相，就知道念念不可得，这念头不起了，念念不起了，从坐起来进退进止，一切都无念，无念都在定中，楞伽常在定，佛是说四十九念法，没有说在定中，其数九坏刹那计，都在这刹那计的定中，但是必须念念不可得的修成熟了，心才能住得住，不然心得住得住吗？住不住了，因为心住了，这就叫渐渐入了三昧了，三昧，心止了，他才生出一种来那个定的智慧，要智慧的关照，关照关照一些诸法是不生不灭的，不垢不净的，这就是智慧，这个字啊，就是咱们所读心经那个照见五蕴皆空，他才能寂静下来，寂静下来还得防止心的沉默，沉默沉默就容易起懈怠，懈怠是什么意思？他也不行，大慈悲心也没有了啊！要记一些助善法也不会去记了，远离大悲，说必须加上惯例，惯例，这叫惯例，就叫照，叫照，惯例就是照，照是那个生智照，智照。关于一切世间有无之法，不能久停在无德上头，无德是无不得的意思，心行心的行动，须臾的变换，须臾的变换，
要专念于子了，先除掉一切的这所有的思念，那你就观察应做不应做。子弟当中，弟弟当中要起关照，关照我不能长时这样下去，还得住呢莫坐，是指的是住呢啊，还有下文呢，住善奉行啊，你还要奉行住善呢。虽然是念住法的自性不生，不生，住法自性不生，常时正观照，还得念一个因缘和合，因缘和合。诸法不生，因缘法还是不灭的，不灭的。说欠钱还得还人家的，你修成佛了，你所欠的因果报应还得入世还。说不佛都垄断了吗？那佛的化生四现了，升到迦卫罗国去，升到净饭王里家去，对，他还得做人家的儿子啊，做人儿子还得度人家啊，这叫因缘法了。因缘又知道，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因缘法也是空的，空了也得还，还还是空的，还不还都是空的，道理是懂了。现在我们大家出了家了，说遁入空门呐、啊，咱们那门呐、啊、是一个正门，两边都有个方便门，那叫善巧方便，中间是空门，有的是般若解脱三门，中间是空门，从般若解脱门，这是三门，有的是方便门善巧门，方便善巧空门。由空而起的方便善巧，由空而产生的智慧，那个含义啊，就告诉我们了，光只是不行的了，还有要观。毗卢遮那佛成的法身佛，成了佛了之后，为什么要说《华严经》？这华严经的目的是什么？还有所为啊，这个有所为而无所不为，无所不为还是无为，听来佛教所说的话呀，好像那么啊，怎么说怎么有理吧，是圆的，但是无头无尾，无始终，无内外，无大小，无方圆。这个意义就不同了，虽然念住法不生，但是还要念因缘和合，善乐苦乐空的呀，但是它不失不坏，因缘不会失掉的，也不是坏的呢。现在在这个方等教义里头说，诸法不自生，亦不从他生，不共不无因，是故无说无生。但是在华严义不这么说了，华严义不这么说了，诸法不自生，因缘和合，因缘和合着这一切都圆融，因缘和合的时候即是不生，是生即不生，不生而生，生即无生，这样观照，反反复复的念自法自性，自性嘛是不生，自性是永远不至生的，因缘和合，因缘和合就是观，住性不生就是子，
这叫是子贯双任，理字和合，就是刚才我们上来想讲那个，等同于外。啊，这叫什么呢？自相近了就不有，能现能令自相近的而无不无。这恢复这个讲，讲这段解释这个，就解释这个，即子贯双运的。这原教的子贯呢，贯中里头就有子，贯就是在子中的贯。贯中呢也有子，子中也有贯，都是子贯双运的。子贯双运好像是度众生，好像都是有，实际是空的，众生也是空的，能度众生也是空的，一切皆空的，空而不空，又建立一切法，一切法有，有而不有，即是真空。啊，真空不空即是妙有，这个用惯例来你理解，用言语说出来没什么作用，不起作用。他告诉你这个方法，依照这个方法，依照这个语言，你去做。做的时候呢，就要你去思维去修。懂得这个道理了，你对舍诺啊，舍莫他，毗婆舍诺，是吧？子贯双运的大力呀，你能够进入一点儿。如果没达到究竟，没到佛的那个果德的究竟果德，这个照呢不能叫照，照真不是照，照真不是照就不能定，照熟的之时候不是照就不能记，必须是照真时候观想止，照熟的时候观想记。照真的时候，照真的时候不失于照，照实者照熟的时候不失于真，不失于记。这道理啊，在文字上听来是很是深的，在你日常生活当中你去理解去，你做熟练了，说熟能成巧嘛，这是做熟了，也不要怎么作意，也不要去再想什么方法，顺势而来，因应而得。你要会炒菜的，他不会心里有嘀咕，哎呀盐加多了咸了，盐加少了太淡了，哪个菜配哪个菜才好吃，你要掺好多水煮成干饭了，你要多掺点水嘛，那就稀饭了。好像这个很简单啊，谁都会，这也很难，很难。你让我去做，你要讲经还可以，我讲得通，因为我做饭呢做不通了，不是水掺少了，就是水掺多了，但是火了大了，烧焦了，那火小了没烧熟，烧生了，人家怎么吃嘛？不入一行不得一行的智慧。我说的这么深闹，你听着这个文呢，讲起来什么记呀照啊，记呀照啊，照啊记呀照，你也不知道怎么样照啊，怎么样记呀，你照也照不来嘛，记也记不到。记是就是定，定啊就是什么事不动心，这该会了吗？不随便去，不随便动心，不随便分这个烦恼。我看我们很多道友带着小孩子，有的道友那小孩怎么闹他心里不动的，他不动，因为他见惯了嘛，小孩就是这样的嘛，
司空见惯了没事儿，偏偏入世见。要么这个和尚，要么这比丘尼师傅，要带着小孩，那小孩一闹，他不知道怎么哄他，他没经过，那小孩闹他烦得很，他什么也干不下去了。我们的居士呢，那就不同了，因为他带小孩带惯了，他知道，这叫什么呢？什么事啊？习以为常了。你刚听着什么智啊照啊照啊智，搞你糊里糊涂的。什么叫照啊？什么叫智啊？什么叫记啊？什么叫什么？学久了，久耳朵常听这个道理，懂了，懂了之后身体常这样做，心里常如是想，口里常如是说，你身口意就转变了，转变了。这先转变三业，像这个刚才这上所说的，要真理的寂寥，这叫子与子相算，你怎么寂寥啊？恐怕连这个文字还没闹清楚呢，还能说叫他说这个话去做吗？这就困难了。这文字说，唯尽其缘，令照真。不得明照，照熟之事不及记故，这你没法懂。唯尽其缘就是没达到究竟的时候啊，你那个照不是照，照熟时候随着熟转，照真的时候啊，你还不知道什么是真呢，真假莫辨，什么叫真，什么叫假呀？这叫圆融道理讲，说我们肉体是假的呀，肉体是假的，为什么还要穿衣服？为什么还要吃饭？假的嘛，管它干什么？离开肉体了，离开你妄心了，你找个真心，去找个法身，在哪儿呢呀？法身在哪里呢？你找得到吗？唯尽其缘，妄为其为妄，唯尽其缘，不能达到真。妄尽还原观，寡修这么一个法门，是《华严经》的是妄尽还原观。入着一身法界的，但是妄怎么进呢？怎么还原呢？唯尽其缘者，照真不得明照，照熟也并得明记。要怎么样呢？要记其缘，记其缘那才行。这段的文字啊，就是令你观照真理的时候，观照成真理的时候，用你的定力，用你的动力定力照真的时候，没有个能照所照，能观所观，没有，要是有个能有个所，就不名为真了，也不名为照了。这就是你定的时候，定的时候照真的时候无照，因为这个照是智慧照，智慧照照什么呢？照熟体，观照熟体的时候，观照熟体的时候，印是熟体，熟即是真，对于你入理观的时候，观一些事的时候，事即是理。因为你跟理相契合了，就是跟真契合了，妄自言就止住了，你不要断而自断。观是指智慧运用的时候，当你运用的时候，立身的时候，你就众生的时候，并不要众恩报恩呐，也不要众恩感谢你啊，
佛没这个意思。佛利益众生的时候，无生可堕，利益众生即非利益众生。说众生度尽方正菩提啊，众生有尽吗？众生界不尽的啊，永远如是。再进一步说，众生有吗？有众生可度吗？有法可说吗？这个就深了。但是在华严义呀，把这个意思都把它转化了，都是圆融了。无众生可度，常度众生；无法可说，永远说法不断。成了佛流视线，众生又说，他是度即无度，说即无说。这个意思就很不能容易，很不容易理解了。说你用言语度众生的时候，跟你没有用言语度众生平等平等。当代佛门奇宿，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温暖的阳光普照大地，微风轻拂河堤两旁的芦苇，涓涓细流缓缓流过。坐落于屏东县盐埔乡的屏东盐埔护生狗园，隶属于海涛法师置业台湾救狗协会所属的狗儿收容机构。四周环境清幽的园区内，共收养了856只狗儿。一踏入园区，映入眼帘极为慈祥的地藏菩萨圣像，守护着这片有爱的净土。随即而来的便是狗狗兴奋的叫声，许久不见外人参访的狗儿们心生欢喜地跳上跳下，尾巴也随之摇摆，似乎在与来者热情地打招呼。不同于其他的收容中心，盐埔护生狗园专门接收因生病衰老受虐而遭人遗弃的狗狗，多数有着残缺的肢体和受伤的心灵，其实它们原本都具有丰硕的体毛以及健全的肢体，也很喜爱亲近人类，却因为老病或虐待而惨遭丢弃。受到伤害的狗儿们，除了身上显而易见的伤痕或残缺外，心灵上更留下深深的阴影。因此在照顾上，工作人员必须付出更多的爱心与耐心。佛陀说，众生平等，应慈悲相待，一花一草一树木皆有其灵性，更何况是有血有肉的动物们。所有的生命皆具有其生存的权利，都应当受到该有的尊重。期望在天地有情人间有爱的世道下，得以感召更多大众加入爱狗的行列，让人类最忠诚的朋友免于遭受生命威胁，能够自由自在无拘无束地展现他们的活泼天性，体现生命应有的价值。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打造毛孩们快乐又温暖的家园，也要感谢辛苦的工作人员们，总是不辞辛劳地亲自照顾狗狗们，视不同的身心灵状况去评估照料的方式和环境，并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灌溉这片大家园，
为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永续经营屏东盐埔护生狗园。台湾救狗协会诚挚地邀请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让无数遭受遗弃以及伤害的狗儿们能在屏东盐埔护生狗园里获得重生，希冀得以共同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话拨账号5001-6766 5001-6766，户名台湾救狗协会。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梁皇宝忏暨余伽咽口法会，恭请慈悲法师团共同主法，日期9月19日星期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防疫及生活物资共僧包，夏季农历4月16日至7月15日为僧众节下安居自立修行之期，也因应疫情升温，应尽量减少外出，以降低群聚感染风险，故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特别推出防疫及生活物资共僧包，提供偏远或于防疫期间不便外出之僧众民生用品与食品。填写表单如下，联络电话03-989-9319 03-989-9319。七宿归依修，岁月金融，我爱安在阴空，阴光是心中，大红四月度脱烦恼，阿弥陀宝观音罗顶盖华莲容，站在巴南寻生救苦，佛祖解枷锁，化作西风三尘宝，破戒贫穷，仰视受累四时，刹帝甘露，人在王者烟火中，唯愿尽孝临法会，仙草的祖尊荣威，寻其后王爷金子归，才子中宫才女嫔飞雷，梦的花寻来受感入微，过世朝圣敬畏光世世，木华黎明为水中良知，是从怀有这江边傍地，也不由魂来受感入微，吾将荣成统领三军队，借阵交锋锣鼓喧天地，沙场内为国王前来受感入微，血骨穷尽锦绣文章时，映雪透光枯枝寒松内，明月错落肩膀无名指，与幽魂来受感入微，是为朝圣时，说寒来不觉无常子，反着回光来说本路为，欲呼呼
朝法修正日，莲要少等阳性还元气，困老僧只望等仙位，莫念心魂来说感恩为要知仙说一用送两字，天地真气世世落归去，长劫亡去，千古留印记，更更灵魂来说感露为女道逆流，身处黄金地，乱风远空不染人间事，为了我为流浪去生死，接近幽魂来说感露为归封建兵行事，宝鸡探究难免无常对，这位贵真来说敢入围，坐骨心上重重金银杯，一树多能貌一秋才地，北京列将是在他方地，绿风悠悠来说赶路为，犯法早行牢狱上游戏，富民谋财在主冤家嘞，何其天才懂事其王辈，说的黄泉来说赶路为，车上象牙声心碎，跪泣泪红子闻悬梁意，水火分秒不要折伤泪，酒魂孤魂来说敢入围，饮血如毛声沾满一地，佛在苍老比且冰如泥，一眼朦胧沉寂无依无，朝暮愿闻来说敢入围，无你爹娘愿渡天和地，八方心声回响分清寂，邪见深沉孤报无边际，是狂魂来说敢入围，把孤魂背，说你先往无心冤家嘞，把那三步兵的去抄起，张王光明来说赶路为，孩子的心灵宛若洁白的画布，如常接触不良的电视和电玩，就像涂抹灰黑暗淡的色彩。